中国香港麦理浩径，国家地理杂志誉为全球 TOP 20徒步路线，共计10段，全程100公里。起点位于西贡的北潭涌，终点在屯门，穿越8个郊野公园，沿途可以欣赏到高山、海湾、水塘和古道。不仅是香港最具代表性的徒步圣地，包括周润发、刘嘉玲等明星涉足过这里。还被国家地理评为世界20条梦想远足径之一，最美段为第2段，起点万宜水库，终点北潭凹，全长16.5公里。这也是我们这次的路线。我们在沙田站下车，要搭绿色的的士，前往万宜水库东坝，沿途可以看到很多小渔村，然后是好几段的盘山公路。如果坐巴士，需要在西贡码头下车，还需要再打的士，不过费用更低一些。这里山道有时候很颠簸，修缮并不完善。大约1个小时的路程，终于抵达了出发点，有不少车辆在这里等着拉货。这是官方的路线图，标注的非常详细。今天的旅程正式开始，经过了罗地墩，沿着往前走2公里，就到达了著名打卡点破边洲。这个打卡点是整条路线的精华。我们继续往前走，一路都是下坡，经过西湾山，这些湖泊也是源于水库里的水源。经过一小段爬坡，就到达了西湾村，在这里可以选择吃饭、住宿和露营，算是个驿站吧，也是旅途中最好的一处补给点。往前走几百米，就到达第2个打卡点西湾沙滩。这里同样可以扎营，又设卫生间。实话实说，这里的海滩不够很惊艳，可能是管理不善的原因吧。坐在礁石上看着大海，思考下人生。后浪推前浪，一代更比一代浪。继续往前走3公里，到达第3个打卡点咸田湾沙滩。这里的沙质比西湾的好很多，还要沿着对面的小陡坡继续前行，上坡大约3.8公里，就到了第4处最经典的打卡点赤金沙滩。这里也是一个码头点，据说可以通向深圳。经过这里意味着今天的路线已经快接近尾声了。这个沙滩沙质也很不错，很多人在这里露营。走过这个独木桥，来到对面的小山坡，再走2公里，去往北潭凹的路上，大部分还是上坡路。路上会经过一片丛林，然后到达大浪凹村，那里也是一个休息站，但是相比西湾村僻静很多，店铺也很少，所以不太建议在这里逗留。这里也有不少废弃的房屋，蛮适合出片的。看到这个牌子，恭喜你，今天的行程结束了。车站等车的人排成了长队，竟然还有在看书的。麦理浩径总体来说没有太高难度，至少对我这样的驴友来说并不难。给大家分享几点 tips： 带够充足的水，一路上基本没有补给点，部分路段比较危险，注意安全。带够足够现金，的士只能支付现金。最后一定要做好防晒措施。如果你也喜欢旅游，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不错，期待你的小红心和关注哦。后续我将提供更多旅游和探店攻略。Eric 在路上，我们下次视频见。